真的吗？在动吗？在动吗？在动吗？开机吧。 拧开盖子喷一喷，要喷是吧？喷一喷，对，它也没香味儿，绝对的机器喷的，外面喷。嗯，好好好，然后这次压合的情况，压合的很紧嘛。嗯，打开看一下。嗯。拔错了。那怎么拔嘛？拔上面的盖子。 对对，把上面那个盖子就好了。然后喷一下。好，可以，好，就这样吧。嗯，还有什么？哦，速度 OK 了，这个速度很快了。还有什么东西？哦，还有这个屏幕，给他看一下。这个屏，小小的屏。看得到。OK 了，差不多了。震动盘也拍了啊，震动盘也拍过了，两个震动盘都拍过了。我看一下还有什么要求。 还有什么线路啊？哦，线路都很清楚了。啊？线路都很清楚了，没有什么了。对啊。好，整体再来一个特写吧。太美了。
يعني ده سنين ده جوي 这个是0.95，物料还是有差异，还有没有其他空的？啊，这个是0.94，还没有空的。啊，这个是1.89，这1.91，1.90。 所以物料之间差个0.07也是2.86，2.87，有些记得是2.85，啊，这只有2.84，刚2.87差了0.03，这也是2.8，这里2.86，2.85，平均应该是在2.85。 2.86，好，物料也是有差异，这2.85，你把它固定了还是2.85，2.84，2.83，2.86，2.83。 2.85，好了，也就是说物料是2.83到2.86不等，对不对？存在了差不多有0.03、0.03左右的一个误差。对啊。开始吧。0.97，这个比较重了。0.96，相差0.01。 这个是轻的那一个吗？嗯，4.37，4.36，嗯，4.37，对，就是它的物料重了0.01嘛。嗯。0.94，0.95，0.98了，0.95，对吧？ 把它居中放一点，0.95，两个都0.95，4.37。 4.38，刚刚那个再量一下，4.也好像也是4.38的，嗯，两个都是4.38，好，这两个，0.9，0.94，0.94，嗯，两个都0.94。 这个应该会轻一点，对，刚刚一个轻一点，4.35，嗯，这个重了一点，这个重了一点，再来一个。 0.095，0.94，这个物料差的太多了，0.93，刚才0.02，这是差的多那一个哈，嗯，4.36。 4.38，嗯，4.37，差不多，嗯，都在正常范围内，嗯，可以了吧？可以。